他的中枢里面，核心里面还有另外一个官员很重要的，就是御史大夫。御史大夫呢，这个他呢两种职能，所谓的御史，中国文化里面这个御，一般来说就在皇帝身边，所谓的史，一般都属于在皇帝身边的秘书，啊，史官都属于是秘书啊，这个过去叫讲巫史不分，巫和史。啊，巫术搞从事巫术的，算卦、占卜啊、天文的，和这个记录皇帝行动的，这个都叫史巫史啊，巫术巫史。那么由于史官呢，在皇帝身边是皇帝的贴身的秘书性质的，所以呢，他呢职权慢慢的重要啊，逐渐的发展出来，对这个文武百官呢。这个他这边进行纠缠纠缠，啊，尤其是在这个皇帝身边，啊，皇帝呢有时候要举行群臣宴会啊或者聚会，那么这个大臣们呢会往往总会是人是很人的理性是很有限的，是吧？一喝高了以后，就会胡言乱语，就会酒后失态。那么这个时候呢，御史呢就会在旁边代表皇帝。要掌管一下风纪啊，你这个不要太失态，是吧？这个，所以我们看到战国时期更是如此，是吧？经常会有，因为在喝酒的过程中间，皇帝也会把他的三宫六院呐、后妃啊请出来，和大家与民同乐啊，这样呢闹过去就还有人甚至喝多了以后动手动脚啊，所以会出现这些问题。当然，聪明的，这个高明的皇帝呢，君主啊会不大追究。啊，所以我们看到皇帝身边的妃子啊，有时候被别人怎么样，非礼了，那么这个，那么皇帝呢也是一笑置之啊，因为这个喝了酒以后，所以呢，这个在宫中呢，掌管这种文武百官的纪律啊，纠察，那么慢慢的呢，从这里面发展出来他的监察职能啊，也就是说呢，这个我们从御史他的本来的字面上。它是一个文秘的工作，但是后来因为在皇帝贴身，逐渐地发展出监察职能啊。那么这样呢，它是我们说御史，号称是皇帝的鹰犬啊，是皇帝的眼线，专门监察文武百官，所以呢，它的这个地位也就非常高了啊。所以在汉代的时候，御史它是呢，从文官的这个系列里面，御史大夫它是属于副宰相啊，那么这个他一方面呢负责纠察，另一方面呢又辅助宰相啊，所以他的地位也很高。那么在汉代，在这三大机构之外啊，这个三大机构之下，就是各个职能部门。用今天的话来说，所谓的这个有各种各样的职能呢，我们可以把它叫做，这都叫卿，九卿啊，有各种各样的官名啊，有谏。有四是吧？比如说，有管仓库的啊，有管这个铸造工程的啊，一般叫监啊，监察的监是吧？等等，这个时候呢还没有出现这个所谓的后来我们今天的六部，但是大概这些职能啊，这些官员呢，这个他们呢一般来说呢，这些部门的长官、部长，后来的部长级的了。他们和地方的太守的待遇基本上差不多，都是在2000担左右啊，2000担左右啊。所以是，然后呢，汉朝帝国就是靠这样一个基本的这个官僚机构啊，然后在皇帝为核心呢，进行这个来推进国家的这个管理的运转。在地方呢，当然就是地方官了，他的这个郡县呢啊，来维持他的运转。那么这个，到了西汉的中期，汉武帝时期，具体来说，啊，那么他的整个的政治体制发生了重大的变化。那么这最大的变化就在于宰相的权力，啊，逐渐的被削弱，啊，那么他的这个，决策的形式发生重要的变化。那么出现什么样的变化呢？首先，一个大的问题就是，汉代前期我们知道都是一个丞相，
就是萧何，就是丞相啊。那么呢，这个到了汉武帝时期啊，尤其汉武帝以后，慢慢的这个丞相呢发生了蜕变啊，逐渐的一分为三啊，所谓的变成所谓的三司三公，所谓司徒、司空、司马啊，三司，对不对？这是一个变化啊。这三个都叫宰相代表，所以呢，这个有三个人啊，扩招了啊，宰相也在扩招啊。那么另外一个呢，非常重要的变化，就是它的这个核心中枢行政体制的另外一个重要的变化，就是逐渐的在皇帝身边出现了一种呢核心的啊一个决策集团，在皇帝在御前的一种决策集团，一个非正式的决策机构在逐渐的形成，出现了所谓内朝和外朝的对立，啊，宰相为代表的是正式的官僚机构，这个外朝啊叫外朝，在皇帝身边呢，逐渐的形成了啊以皇帝为核心的内朝的这个决策小集团、小圈子，它不是正式的机构，但是呢，这个权力非常大，所谓的内朝是宫廷之内，宫内，在皇帝的身边最机密、最隐秘的地方。那么皇帝呢，经常呢，这个把呢一些地位非常低的人，官品非常低贱的这些官员，但同时又是皇帝非常信任的人，这个兼有皇帝的身边的警卫、皇帝身边的秘书、私人秘书，甚至他的仆役这样一些人，那么形成，所以古今呢都是一理，所以现在如果说当了首长的司机和秘书首长家里的勤务人员也是很厉害的，是吧？咱们河北那位第一贪李真，就是在北京当过某首长的勤务人员，是吧？所以见了大世面啊，所以后来当了河北省的地税局的局长，是吧？这个所以呢，这个权力它是具有传染性的啊，感染的，所以离皇帝身边的人，那么这些人呢，当然也有重要的领兵的将帅，也有大臣啊，也有大臣。当然皇帝也可能会偶尔召集宰相，但是不管怎么说，这是一个非正式在皇帝身边的一个不定期的非正式的决策，那么一个集团，一个核心啊。那么它相对于外廷来说它虽然不是正式的决策机构，但是呢它形成的意见、形成的决策，那么外廷呢要服从啊，所以呢成为凌驾于这个宰相机构之上的一个决策机构啊。那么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局面啊？当然这个我还说一点知识性的问题了，就是这些内朝的官员呢，这些皇帝身边的宠信的人呢，他会加上一些头衔啊，比如侍中啊，对，侍中、侍郎、几侍中啊，这些呢，这个黄门侍郎啊等等啊，这样就可以随时出入啊皇帝身边啊。那么这些人呢，这个构成了这个，当然在最开始的时候，我们知道制度的演进总是叫做大风起于清平之末，总是在开始谁也不知道的时候，一个制度的变迁已经开始，是吧？你因为可能刚开始皇帝是不经意的啊，是慢慢的形成的，但是逐渐当有一天大家都醒悟过来的时候，那个制度已经形成了啊。那么具体来分析，为什么在汉武帝时期我们说成了一个明显的这个内朝制度在皇帝身边形成的一个标志性的阶段啊，划时代的这个阶段呢啊？在汉武帝时期是什么原因导致了在宰相之外另外形成这样的核心呢？啊，一个当然从长远的看，那么从宏观的角度看，内朝的出现实际上是军权扩张以及军权和相权的摩擦的必然结果啊。
我们前面曾经说过，萧何，那么像汉朝前期的宰相萧何、曹参啊，那么这些人尽管地位非常高，但是呢，在他们那个时期，和皇权就已经发生了摩擦，或那么军权和相权的冲突已经初见端倪。萧何这个在他平定了立了大功，在西汉帝国建立之后，他呢当然威望非常高，权力非常大，是吧？所以开始的时候没有意识到和皇帝的冲突，但是后来发现他自己的生命受到危险啊，被莫名其妙的抓起来，皇帝找个由头把他也抓起来，把他关起来，也不说什么罪啊。所以这个后来是吕后的营救啊，立了这么大的功，你要想跟他过不去。但是因为刘邦是一个很不掩饰的无赖啊，他就说我到底，而且很多大臣就为他求情了，就萧相国到底犯了什么罪啊？这个皇帝就说呢，说得很露骨，是吧？人家都说呢，这个一个好的大臣应该是有过归于自己，有功才归于皇帝，要把好处，所有的好处归于我，那么把过错不好的东西归于自己。现在萧何搞得他的威信声望比我还高啊，就是我受不了啊，就是这样的。所以后来那么萧何被营救出来以后啊，当然也皇帝没想真动他，就是杀杀他的威风了。所以萧何出来以后，为了保全，就只好采取自我污蔑的自污的这种办法，是吧？那么这个皇帝出征打仗，萧何呢无论如何要跟着，他自己不跟着要把自己的儿孙带着，作为皇帝的人质，是吧？那么这个还有呢，就是在他的这个老家，那么煽动他的一些子弟啊，在老家专门干一些违法的事情啊，倒卖紧缺物资，比如说贩卖木材啊、矿产呐、等等啊，倒点煤矿啊，像今天似的，那么这个还有就是强占啊老百姓的土地，专干一些为非作歹的事情，跟以前完全不一样。以前是这个老百姓呢写信整天歌颂他，现在呢老百姓呢整天告状，这个越告刘邦越高兴啊，所以这才放心了啊，这次就达到了目的了啊。所以你也可见专制制度，我们经常讲它是以人民的悲屈、以人民的软弱作为前提的，对吧？那么所以呢这个在萧何的时期啊，都已经出现这样的问题，皇帝这个啊，那么这个宰相的因为他是一般来说宰相他是文武百官的领袖啊，那么这个非常容易和这个他和这个士大夫啊和这个读书人呢、啊、形成这种联系，所以往往是一个君主呢最猜忌的对象了啊。那么这个再加上汉武帝时期，那么汉武帝呢是一个少年当皇帝，在开始的时候少不更事，重大的事情是由他的舅舅当宰相，那么他舅舅呢也比较觉得我反正替我外甥把把关嘛，所以什么大事小事也被他做主了啊，所以这个任命官员处置朝中大事被他一手包办了。最后终于有一天这位小皇帝长大了，忽然发火啊，你这个任命官员还有没有完，我能不能也任命个官员。这一下子这位舅舅知道不行了，知道，所以呢乖乖的把钱交出来。所以这个啊，这是这个应该说从总体上这个呢，因为是专制制度，是这个君主专制制度啊，所以宰相只能是他位置再怎么清贵，他只能是奴仆啊，在本质上他是最高的奴仆啊。那么这个另外一个原因呢，当然就是最直接的原因啊，是这个在汉武帝时期国家呢出现了一些超常规的事情啊，一种进入了一种非常时期。这个非常时期一个是内部的原因，一个是外部的原因。从内部讲，这个到汉武帝时期，那么这个在汉武帝时期呢，这个出现的什么问题呢？就是
中央政权和这个地方的诸侯，他们诸侯国的这种矛盾，到这个时候到了一触即发的地步啊，到了无法调和的地步啊。我们知道刘邦在取得天下之后，因为他的强烈的记忆就在于定格在秦始皇秦朝，由于这个高度的集权，尤其在这个赵高辅佐秦二世的时候，大力的打击歼灭这种秦朝的皇家宗室子弟，把他们这些血脉有血缘关系的全部杀掉了，最后这个皇帝成了孤身一人，最后被推翻，孤立无援啊，皇帝做到了最高的专制，但是也就孤立了。那么所以啊，这个刘邦呢，为了想避免这样的问题，采用了分封制度啊，分封同姓子弟为这个为王啊，把原来的当然在战争中间一些权宜之计，比如说把韩信封的这些王把他们都干掉啊，但是把他的子弟分封到各地啊。那么我们后面要讲，他采取的是地方的两重体制，一方面是郡县，一方面呢把他的郡县之间又犬牙交错，把他的子弟分成又切分出来一些啊星罗棋布的这种王国，这种独立王国。那么这个呢靠他们互相监视啊来牵制啊。那么这个立下誓言，所谓的行白马之誓啊，杀了一匹白马和这些刘姓的子弟们，他的这些其他的儿子其他的侄子们立下誓言啊，那就是说呢，要世世代代来保卫这个刘姓的江山，大家共享富贵啊。那么这个当然也留下了隐患，什么隐患呢？当朝廷里面出现有这个奸臣大恶的时候，有恶人有篡朝的时候，你们要起来啊，保卫这个汉朝，所谓的啊清君侧啊，君旁边如果有奸人出现了，要清君侧啊。所以呢，但是呢，我们知道形势比人强啊，这些诸侯国呢分封到各地之后，一个他们呢这个和后世的分封和明朝的分封已经不一样了，他们呢是真正的分封继承的西周的，所以既有土地又有人民，他们就是这个地方的最高长官啊。那么有很多大的国王国叫跨州联郡是吧，像这个什么吴王楚王怀啊，这个吴王楚王，像这个什么这个这几个王呢都是跨州联郡，像我们今天的这个安徽河南湖北这一块是吧，所以他们这个势力范围非常大啊，那么有点类似于，所以这就搞不得了，有点类似于我们解放以后的这个大行政区是吧。所以呢这个掌握这么大的权力和资源，这样呢就是双方呢就开始猜疑啊。当然我现在感觉到我们要突破一点正式的观念，现在感觉到这个东西也是一种建构的结果啊，可能本来没事，如果我们假定说如果大家都信守这个类似于在欧洲中世纪那样一种严格的契约制度啊，可能就会减少。可是呢严格说来，自从他们被分封之后，关于如何防范这些诸侯王的这些生意，如何猜疑他们的生意，就在这个汉王朝可以说皇帝身边历代皇帝身边不绝于耳啊。隔一段我们知道最著名的最早的这个事情还没有出来，贾谊是吧，贾谊啊，这位洛阳少年是吧，那么这个胸怀大志，他的目的他关心苍生天下，但是他在这个他是什么哪个文帝时期了啊，文帝时期了所以呢他一直想要就是所以他写的这个贾谊的写的文章里面最著名的就是讲要重建诸侯，少那个时候就要提出来这个诸侯国总有一天会伟大不掉，总有一天会出问题啊。所以呢因为他这套判断我觉得既符合逻辑，但是呢同时也是说这是中国这种国情。